好，我们还有做2个这个磁铁，这是冰箱贴，可以贴在冰箱上面哦，很可爱吧？这个贴颠倒我想的，试试看。这是贴在冰箱上面是的。我的。来，自己拿自己的哦。来看瑞瑞怎么贴。哦，吸住了吗？你要手放开哦。你把你的作品吸上去，哥哥，把你的作品吸上去，用磁铁吸上去，把它吸上去。你的磁铁呢？哎，吸住了。还有一个，把它吸住，放着。好，你放着，手放开，看会不会掉。成功了，耶！哎，小丁好像反了，是这样。智都星做捷运，耶！我搭捷运啦！是廷瑞跟他的智都星，这是小朋友自己回来画的，很像吧？就是我，哈哈，好可爱哦！啊，我会掉下去，快救救我，磁铁！被吸住了，这就是冰箱贴，很酷吧？我们的冰箱贴完成，耶！